注释，上天给我们一点的言语，一种言语叫做道义，如果到上帝的方面叫做空性。那道义如你拿这个道义如，咱这个肉体就是这个道义如，所以叫做体育加上这个肉体的体育。所以今日咱这个肉体，咱到一个这个所在，让大家大家用餐。咱今日去变黑，就是讲咱有一个迄个动力，咱有一个不性，咱有一个道，咱有一个空性，这个物件拢是空性，无变的。所以呢，伊这个道，这个叫做不性，道原来是不性，咱靠上讲叫做空性，平讲空极大，哦，真好考物件啦吼，是应该咱大家都以好考的迄个实体物件应该。了解，伊道家咧讲道，叫做土法修行，迄个伊个主义啦吼。在儒家讲中，迄个中庸观念，迄个伊个伊在耶稣讲，叫做耶和华上帝，伊嘛讲叫做明德启业。在佛教讲叫做阿拉，阿拉讲上帝，所以呢，伊叫做清净阿弥陀。这个伊个道理，道家一，道家一的名词无相像。但这个一就是道，也是在讲空，也是在讲中，也是在讲真，也是在讲空。这个因素无相像，各位，简单点。咱今日去咧学经典，咱唔通叫这个文字甲你分分到花飞去。所谓今日是道理经，第四十二分有一句话，哦，道十一，一十二，二十三，三十几物件，三十万分。所以一千万物的依赖对道的演化，换一个解释，道伊所演化的物件，因这个一切，一切即个，即个叫做道生一，这个道，这个一，换一个解释，就是一串，一串，换一个解释就是因，这个因，道就是一粒的精子，这个精子所化出来这个因，伊开始的哪？一串，所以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。这个道，那么只道，咱今仔日万物一起生，把一个解释。这个呢，这个呢，这个呢，就是因为伊有迄个道理内底，迄个道叫做哪？阴阳交合，二生就是叫那个生机，迄个生机把一个解释叫做道。有迄个时机了后，迄粒芽呢，就会慢慢生形，慢慢会变成一粒芽仔。芽仔当中，伊个呾，伊个嘴，伊个肉会透化，无呾倒冻，即粒只芽会走出来，会变成一只对一粒芽呢，会变成一只大只芽物，对一只芽物会去生作一芽呢，啥个生形？伊内底有潜时机。如果今天你咱这个鸡呢，完全呐是空包蛋，空包蛋呐吼，面条呐吼，就是完全像咱一只鸡母，只是完全在做两鸡，生两个两鸡。你安怎生的鸡呢？伊就绝对无法当生出两鸡出来。什么原因？伊就是无迄个道理的鸡，无一点的心意的鸡，或者解释就是无迄个经济的鸡。所以，因为到一点了后，伊生伊生伊慢慢说生个只鸡母出来，只鸡母慢慢就在生出鸡出来。所以，这就是一种鸡呐，伊就是一种鸡鸡呐，会去串的，会走。所以呢，伊这个叫做道嘛，我叫做空嘛，叫做中嘛，叫做真嘛，叫做空。你中头的名词都相像，但是我不想讲，咱未使叫这名词，可能不了回去。所以这点你应该了解。所以第三就讲清开道的内涵，道如一颗的种子，道是如一粒的种子就像。所以老子古人讲：宿命中盖之，盖之中宿命。宿命就是讲啥物件？宿命就是讲一座大粒的山，叫做宿命山。中盖之，中一粒细细盖粒的种子，盖之中宿命。这个概念是空性物件，那你还是要发现，都是参照一个虚拟三现象。
但是伊给你装一点，迄个空性因内底，迄个叫做钙质。钙质就是作收的，收到无当化物件，是啦，清质收到无当化物件，迄个健康无衰，有形到无形，因为付出伫了高点以前，我常常讲，你有看到迄个健康有卖无形无？迄个健康有形到无形，拢得爱经过一段时间。咱我早头咧饲蚊鸟，做起来咧饲蚊鸟，想想，迄个蚊鸟，迄只迄个有形无形，拢得有过几日啊？但是咱照日头，迄个日头照起来，底当中有乌乌乌点，就代表迄个有形。迄个若是结个照，照若干个空壳，迄就是代表有形，迄个爱强调，迄不会无路用。那今仔日因为迄个钙质，就是伫迄个两个内底，其实是嘛无得。但是你讲无吗？伊个有，你讲有吗？伊个无，你叫做哪？叫做妙用。你说有，它又没有；你说没有，它又有，叫做妙用。所以叫做妙不可言。但是因为这个经济从你这个八戒来的，咱这个八戒你去到对你的所在，拢不肯妙用。咱这个经济如果离开咱这个八戒，离开咱这个八戒，所以两个说讲。有利招骗天下，啊无利就出无难言。迄、那个地，迄、那个道，路边的地，咱今日去这个八天啊，离开着迄个自信。咱今日这个八天，经过两日、三日天面，大条又是臭毛毛。你要出无难言，你都惊未出去，你都无迄个心意，你都无迄、那个，都无迄、那个无法度行。啥无法度？因为你无心意，你变成一个屁股蛐蛐，哦。所以变成一个尸体，那尸体有迄点的钙质，有迄个盐，叫做人。所以人叫做人。肉体无灵，叫做尸体。哦，迄个灵体无肉体，叫做盐。所以你肉体甲有灵魂，叫做人。啊，肉体若无灵魂，就变成尸。变成狮子的狮，啊，就变成猎狗的猎，所以变成心是了。啊，所以呢，你，你的宿命就是讲你的感情，乌有叫做吉利，或者呢，该说的，咱都到你的心中来。那你呢，就是属于，其实咱就是了解你的家己有一个感情，咱家己有一个自信，咱的德性变大，咱这自信拢去我那边妄想执着啊，袂歹。所以义不离正念，欲言远离妄想，就叫无所谓，自然一切即不现的，这是当时不能讲出的。所以呢，伊哩真正经人出的，大德无言，小乘的大德无言，文言不大德无言，用用我不能记念，用名发德，即段话就是义义德的实体变妙用，无有用，未使离开这个德。你的肉体未使离开这个色，所以你人讲叫做自性，你污染实体叫做德啊，叫做空，所以念佛就是这样。但是这个叫做实体啊吼，多一点，是简单的了啦。一是修妙用，一主念的念佛，这个叫做定。定因为就是对这个自性流露出来，所以叫做实性。率天变之于性，率性之于德，率性之于德，率出来这个助缘的能量。咱里面的八天，所率出助缘的能量，你叫做妙。所以，咱能做超前，有何以出现本清净，何以出现本不本，不是的，何以出现本主不叫，何以出现本不动摇，证明这四个变成哪，变成何本主，这四种是七种里面。是因为当时咱人做回来当分做四种菜，但是说明自性辅助一切，因为自性本清净，自性本不生灭，自性本辅助，自性本不动摇，自性本不生灭，这是个东极的名。但是这个这段变得功德，但是可以自性本主辅助能心等法，对下面这行，以五行相应的行。说明自性生发出来的妙用，将德生出来叫做德，因为叫做德用。
但是一个重要的物件，道德、道德、德德德、德德德德、道德德，这是属于的善甲恶，这是相属的。德不是善，善不是德，这点在地面是不了清楚。道不是德，德不是道，这点咱也不了清楚。因为道，因为德相德生发出来物件，叫做德。因为伊是至高无上，所以空性咱来讲，明明经得住第第十章的内容来，啊，我把这段当来讲，叫做四无遍德。对不起哈，时间上或许啊，大家提一下哈，先是先，伊是不完满物件，因为后面有一个恶的相续，叫做善恶相续，哦。那比如讲，咱这圆规，我比如讲圆规，中心点，这个叫做道，这点叫做道。所以这个点叫做道，点爱是个压的，先压下去，你跟它画蛋画圆，这点也要记得画圆。所以叫做道，圆叫做结，对道所对道所流露出来叫做结，叫做道结圆规。好，离开这个压点。你不到为了为你，你这阿雅典，你看，这个你来为了，你为了，所以道来讲，不可思议啊，可以为了呀，就是。你这个道一点，那离开了后，你安怎为？何你话我为了为你？迄个为你做先，先哦，我做做先，虽然现象不会讲，都是咩做法，爱是咩做法，我咱也想法。你做作一个善事，但是你后面就得到害处。伊毋是完全就是利用，伊就是你行善，行善的人无代表伊有德，有德的人无代表伊做善事。伊所流露出来物件，拢是不求一切不善物件。你著记咧，叫叫啥？叫做独自的物件。所以呢，何为因？因就是必做果。因何为因？因就是必做行过的路径，修得爱以德为根本，以根为顺性，以根为实践，安尼叫做道德经。因为是后边两节字哈，啊，所以道德经伊本来是一个非常偏妙物件，啊，就是恁大家对经八十一章，经过八十一章，而且用意无落，你一定爱记的。无落无离开道德这两句话，你怎样讲是用？伊讲出来用，但是伊若离开道德本体，即部经典讲袂。所以这点你爱甲筛掉。啊，所以呢，道德的话就是讲道德经即部经典的全部物件，是因为动作老师用作侪因素，可能讲无少些安尼样。啊，所以呢，因为这个是有点话分析，小小小。这分享，那种原则啊，就能够与他们实际和实践联动。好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大家。感谢父亲慈悲，前道冲，昏道冲，干在此一起。因就是《道德经》第十二章吼，啊，由着咱陈玲儿讲师，啊，做一个开始。